Hello， 杨洋，好久不见。嗨，海荣哥，好久不见。你现在在哪里啊？我现在在拍摄的地方。啊，你在拍摄呀？这次感觉怎么样？满分100可以打多少分啊？满分100的话，那我打满分。还能再透露一点吗？拍摄效果怎么样？我觉得挺自然的，然后大家可以期待一下。那么除了这些，还有哪些亮点可以分享的吗？当然是外貌了，而且造型百搭，绝对出彩。哇，这么看来，你今天对自己的整体表现还是非常的满意哦。但我说的不是我自己啊，是咱们荣耀100系列，我的拍照新搭子。哇，原来如此。那这一次你会带着你的拍照新搭子来到我们的发布会现场吗？必须的，而且呢，要诚意满满的去。好的，等着你啊，不见不散。拜拜。拜拜。